根据2017年中国旅游目的地白皮书显示，2017年呢，全国10大旅游热门省份中，江苏跻身第一梯队，成为真正的旅游大省。对，随着11长假的到来，相信咱们江苏又将会再现旅游盛景。为此呢，各地旅游部门也是卯足了劲儿，做好各项准备，迎接黄金周的到来。那么准备的情况怎么样？国庆前夕，我们的记者就一日游进行了一番体验。苏州之行，记者首先来到了攀如巷。由于这里靠近拙政园，每天有许多旅行社沿街揽客，推荐的线路大同小异。经过比较，记者最后选择了这家看上去还算正规的苏贵人旅行社。一个景点不能少你的，每个景点都叫你玩到。坐船我们下船去个四周博物馆，然后定圆盘们，玩好之后还是把你送到这个位置。游船外加2处景点，旅行社给出的报价是80元。这样的价钱，光买景点的门票都不够，竟然还包括了导游、大巴等服务，真是让人匪夷所思。那你其他没有任何费用，吃饭喝水要花钱的，这个是你自己的。旅行社跟导游导游们明天你在那个呀，我们导游是临时安排那个。第二天，记者前往拙政园停车场乘坐旅游大巴，导游登车后并没有自报家门，补充合同上的缺省信息。根据合同，第一个旅游项目是姑苏水上游，一路上导游的表现还算是中规中矩。这一块地方4周环河，一条河把古城环绕，所以接下来带你们坐船，自然是感受这一条河的魅力。可是等游船开出，船上的工作人员拿出明信片、扑克牌等纪念品兜售时，刚刚还大谈古城风光的导游也跟着换了一副嘴脸，开始变着法的忽悠游客买。我们今天的朋友，我提到这个扑克牌，哇，一提到钱字，好像半条命都没了。接着，意犹未尽的游客就被带到了丝绸之路展馆，每个人都被塞了一张门票。记者发现，同一批游客门票上的序列号都是一样的。后门下车的来宾，领好券跟我走。偌大的场馆，陈展的物品可谓寥寥，各种丝绸制成的商品才是这里的主角。游客到前台付款时，收银员都会要求出示进馆门票扫码，美其名曰是开具3包凭证，但里面其实藏着猫腻。那个地方所有的购物都是需要扫那个门票的，包括后面吃饭什么的都是需要扫那个门票的。问那个购物员的时候，他和我们说的是，导游可以根据就是他带着这批团的游客，然后来换取他这些购物来换取积分，然后积分可以兑换他们那儿的那个商品。午饭之后，大巴车又将游客带到一处偏僻的珍珠博物馆，这里还是一个购物点。不同的是，这次游客被带进了一间封闭房间，导游和馆里的导购开始一唱一和，给大家洗脑上课了。珍珠，所以价格现在便宜的，你们到了我们产地不要错过了啊！这个珍珠糕，那么这个的话，它里面还有那个中药片仔癀的成分。如果说你们吃了海鲜过敏了，你就身上擦消炎止痒的，包括夏天的蚊虫叮咬也是可以来用的啊。一直到下午4点钟，大巴车才迟迟驶向合同上约定的2处景点定园还有盘门。过了前面还有一班导游，你们再往前走就可以了。找你们熊猫的导游，找你们熊猫的啊。导游就不管了是吧？对，就4点50从那门我就没见着那个熊猫那个标志的那个人。从上午10点出发，到下午5点50分返程，刨去在2个购物点耽搁的时间，真正算下来，这趟一日游的游览时间还不足3小时。那是报的一日游吗？你们一个人150。你们多少钱呢？我们2人160。俩人160。对，光签合同都签了2份，转了几次手了。那这个到这边是你是第几次到这儿的？第2次、第3次吧。第3次了。针对一日游市场乱象，苏州市旅游局近年来一直在大力整顿，在各大景区还有购物点周边都能看到宣传警示和咨询服务电话。记者根据指示牌来到平江路上的一处游客咨询中心咨询。这是正规的吗？这不能说是我们公认的，就不是旅游局认可的，都没有在旅游局备过案。就是备过，可能已经要求就是整改什么，他们还是不改的那种。这位工作人员还告诉记者，定园已经被苏州市旅游局摘牌，正规的旅行社肯定不会把它纳入行程。这家旅行社明显是忽悠游客。已经不算是园林了。去年5月份就是把牌子给扔掉了。哪个定园是吧？对，就是一般性你去那个旅游局上看，然后就是他有那个就是报案的那种，应该是的。为了解决合同纠纷，保障游客权益，苏州市旅游局目前推出了旅游电子合同管理示范平台，实现旅游合同的网上填写、签署、修改、审核、监督管理等全套流程。
在游客咨询中心推荐下，记者来到另一家旅行社咨询一日游业务。都是旅游局的。这个都是在网上直接打的是吧？对啊，我们是在网上操作好了之后，现在旅游局没有那个纸质的合同了，都是电子合同。在朋友圈流行着这样一个段子：人在旅途，若是美好叫精彩，若是糟糕叫经历。80元的一日游，到底是精彩还是经历呢？看到这儿呢，相信大家心里面已经有了答案了。张老师，这个低价游啊，整治了多少年了，怎么还有这样的不合理的低价游呢？还有人愿意去跟这样的团去旅游呢？这个确实是一个问题啊。这个我个人认为可能有4方面的原因。第一方面的原因就是要市场同质化，所有旅游点的商店里面卖的旅游纪念品，真的从中国从南到北大体上都是一样。一样的东西都要拉客户，那么怎么拉呢？就压低价格。第二点呢，叫供求习惯。中国旅行起步以后有相当长一段时间，我们真的就是靠低价在打市场，所以旅行社已经习惯了这个低价运作的方式。那么还有一件方式呢，就是我们到今天为止，确实有一部分消费者，有一部分游客，他们希望花比较少的钱能玩到比较多的地方。那么这种惯性今年存在的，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，用比较少的钱去旅游，它也有一定的合理性。怎么解决呢？对，怎么解决？我们来能有办法吗？说一件事，比如说，就是我到一般的欧洲城市买一张票，大约是15欧元左右，10到15欧元左右。你买张这个票，它就会经过20个这个城市的热门景点。那么游戏规则是这样，你可以在任意一个景点上车，也可以在另一个景点下车。比如这张票，我告诉你，这张票，比如说在今天它都是有用的。所以这个工作就是一日游可以，但是一日游这个基础的，比如说这个交通的问题，还有门票的问题，这个需要我们旅游部门和这个市政部门一起来推动。对。据我们了解啊，目前苏州市多部门已经开始重拳整治一日游市场。过去的1个多月，已经暂扣导游证件20余张，查处无证从事导游业务人员2名，行政立案处理一日游旅行社4家和无资质开展包价旅游经营活动的户外运动组织1家，有力净化了旅游市场秩序。